哦，最近大家在网上的话有没有留意到，就是说南宁现在所有的药店都没有这个感冒药、发烧药卖了。我也不太清楚，所以等一下就去看一下，转一圈看是不是真的。所以大家平时如果有感冒啊、咳嗽啊、发烧，一定要去医院就诊啊，要及时啊。然后现在也临近春节了，各种流动人员流动的话也比较大，所以大家要更加要注意了，因为现在这个疫情又反弹了，在我国的北方地区所以大家平时出门一定要戴个口罩不要聚餐，不要聚会了，尽量了。那去年临近春节的时候，真的让人记忆非常的深刻。没想到的是，今年的春节依然还是这样令人绷紧这个神经的。现在的话，生活越来越好了，但是健康的问题还是依然困扰着我们。那种新药解毒的那种还有吗？解毒有。就是那种板蓝根那些还有，不能卖了吗？反正跟感冒发烧一起的相关的都不能卖了。头痛那些还可以吗？在年中的时候呢，就比较缓和了，没想到现在冬季来了，它又死灰复燃了，这个新冠病毒。现在所有感冒发烧都不能卖了是吗？对，现在不可以卖。新药解毒，不管遇到烦药就。没想到一个小小的新冠病毒威力这么大，真的让全世界都人心惶惶了。对这个经济人类健康真的危害非常大。还好我们国家已经研发出了这个疫苗相信不久的未来肯定有很大的希望把这个新冠病毒全部消灭了。那现在已经陆陆续续的话，全民免费接种这个疫苗了。我有个朋友他做外贸的，经常出国的，他都已经打上了，这2天了。那我转了几个药店的话，它那个口罩还是非常充足、非常多也不贵。你看这个药店的话，才5毛钱一个口罩，真的挺实惠的。你这种口罩是多少？这个挺好的，这个12.5块的。那种单纯的新热解毒还有止痛药的是有，但是如果是感冒发烧发热引起的话，就一定要及时的去医院了，为了自己和为了家人的健康。什么感冒发烧药都没有了是吗？那感冒药现在还有吗？发烧那些？有莲花清瘟。就是新热解毒的有感冒发烧都没有了。那本期视频的话就分享到这里了，非常感谢所有朋友的观看，再见了，拜拜。